了做好长者电话预约施打疫苗工作，吉安乡公所连夜完成了电话网络装设以及事前的人员训练，7月6号开放电话预约。另外也针对了客语、阿美族语以及泰鲁格族语，都会有专人接听电话，也请民众善加利用。20位工作人员守着20线的专用电话，面前还各自有一台平板电脑，直接可以连上县府的网站。这是吉安乡公所执行第二阶段长者施打疫苗电话预约的现场。为了做好这项工作，乡公所团队一整天一整夜在进行线路测试以及人员培训，希望让长辈的预约工作可以顺利不塞车。县乡协力，让我们的乡亲能够更方便、更自信的可以预约到自己喜欢的时间、方便的地点，以及我们的电话的畅通。20线的专线，其实我们各司其职，秘书在这里，以及承担起3天整个的联络工作，还有配套的一些设备，跟我们平板电脑学习的种种，我们都最到位的来做好准备工作。从8点钟开始起跑，我们在之前都已经先训练好我们的所有的接待的人员以外呢，也分类的在我们的闽南客家族群、阿美泰鲁格族各项语言到位，让我们长辈的这样的一个电话有很贴心也有很温馨的感觉。为了加快速度还有正确性，吉安乡公所特别向吉安国小借用了20部的平板电脑，同时也安排了客语、阿美族语还有泰鲁格族语的专人来接听长辈们电话。也感谢吉安国小跟教育处能够在这么短时间，然后帮我们让我们接到20台的这个笔记那个平板，让我们能够在这一次能够操作。因为本来是一开始是讲10支专线，突然增设了，为了乡亲的那个更便捷的能够预约，所以增加了20线。所以我们在临时的方式无法采购电脑跟准备电脑，所以以最简单最便捷的方式就是用平板来操作。因为有一些老大人，可能甚至有原住民的乡亲，那他有需要语言的辅助，或者是客家乡亲有客家的辅助，比如说他要需要客语辅助的时候，他就会举客语的牌子，那客语的同仁就会来这边换他来接手。那如果是泰鲁格族有需要泰鲁格族语的服务呢，他一样，他只要举泰鲁格族语的部分，我们泰鲁格族的老师就会上前来接受这个部分。阿美族也是如此。乡长游淑珍一大早也来关心接听电话状况，除了叮咛同仁们要以最体贴的态度来帮老人家完成预约，也呼吁社区长辈们要踊跃来施打疫苗，增强自己抵抗力，才能够平安健康的度过这波疫情。记者会吉安乡报道。